感谢引带我信主的人，这是写予李时祖长老的一首曲。伊是咱历史学家李晓峰的亲哥哥。我10年前受邀请去美国巡回演唱，足足有3个月时间。伫得手的时阵，伊讲叫我爱听伊话，一定爱去受洗，这对你音乐创作有真大的帮助。爱台湾，心中爱有上帝。这首曲为着要感染伊，写好以后，收尾到因2天以后，伊离开咱，所以我心肝介艰苦，真毋甘，因为伊是我信主的人，所以下面这首曲是要献互伊的，感谢引带我信主的人。引带阮信主的人，感谢你，感谢你，互阮今晚上帝洗清阮的罪过，行伫姊妹，互阮温暖，接受上帝的疼，无事甲阮身心勇气，行伫姊妹甲阮鼓励，敬拜天边的上帝，丰富阮的人生。引带阮信主的人，感谢你，感谢你，互阮亲近的上帝，收拾阮恩典，行伫姊妹的车用，互阮看着春天，无事为阮感动，行伫姊妹为阮祈祷，看见耶稣的真心，爱救迷失的人。哈利路亚，主互阮满满的爱。哈利路亚，感谢全阮信主的人。引带阮信主的人，感谢你，感谢你，互阮今晚上帝洗清阮的罪过，行伫姊妹，互阮温暖，接受上帝的疼，无事甲阮身心勇气，行伫姊妹甲阮鼓励，敬拜天边的上帝，丰富阮的人生。引带阮信主的人，感谢你，感谢你，互阮亲近的上帝，收拾阮恩典，行伫姊妹的车用，互阮看着春天，无事为阮感动，行伫姊妹为阮祈祷，学习耶稣的真心，
心